无党籍立委参选人黄定和今天召开终结毒品你我一起来记者会，针对毒品越来越泛滥的问题提出三点诉求，希望能够有效降低毒品对社会所造成的危害。第一，持有三四型毒品判刑存质禁重上限从20公克，我们要立法把它下降到5公克。第七，要配套 完整权，拿来暂缓，暂缓什么？暂缓扩大适用毒品罪、医疗权的自化修法。第三，我们要设立中央级戒断中心专责机构，这个专责机构我们要结合福利、教育、警政、心理卫生、资源配合等地方协助的一个戒毒者。黄定和强调，毒品会改变一个人的心性，缺钱买毒时就会变成另外一个人，偷抢拐骗甚至是伤害至亲在所不惜，因此他若有机会能够到中央担任立委，将会以减少毒品危害为目标，守护民众的健康以及安全。那毒品的胎样有非常多，有分为一二三四级，那另外现在它的新包装跟我们的食品是一样的，尤其是青少年的朋友，他对于以为是这个食品，原来里面就是暗藏玄机，来包装过来对毒品坑来对，误以为是食品，那这样子的话让他慢慢的引诱他，吸引他，伊食了后掉掉的时阵哦，迄就真麻烦了。但是在低潮，往往是你更加前进的一个动力，更如同弹簧一样，可以让你跳得更高。那因此在这边呼吁大家，毒品不要碰，那勇敢的面对生活的一切，希望是宇宙当中最强大的力量，保有希望才能够让人生更加进步。那因此呢，我们在这边勇敢的拒绝毒品的侵入，终结毒品泛滥，守护健康安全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新采访报道。